大公司里面，你真的要认真讨论演技的话，我觉得讨论不下去，还不如我们讨论个外表。恭喜他，他说的。最近报章媒体点名了八位30岁以下演过主角、演技先讨论热度以及这个荧幕曝光率较高的男演员，也就是我们所谓的星八公子了。哦，所以我们今天是要以他们的肉体来评价他们。我们不是选男模，也不是选小鲜肉。但他们的演技，我就觉得还好。演技谁不行？你说。这八位呢，包括了许瑞琪、孙正、张哲聪、陈正旭、吴景威、宗子杰、郭坤耀、邓韦德。所以第一代的八公子是在2014年红星大奖结束了之后呢，新传媒宣布的这个称号以及八位人选。我们是八公子。那这一次这个是怎么选出来的啊？其实就是请了一些娱乐记者啊、电视圈幕后人员点评，不是电视台自己说了算啦、啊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有比较有公信力吧。哇，我看到啊，这一次好多的评价，真的很敢讲哈。真的，只有一个 alphabet， 真的是敢敢说话呢。我们先来讨论第一位，最近还蛮有讨论度的许瑞琪。Hello， 我叫郑天才。但是我觉得，如果单纯以外表来看的话，真的是没有这么有吸引力哦。他是很多人的菜耶。他身高，我们就有媒体人就觉得说，他的这个身材哦会被局限着，所以他演的这个角色可能会受限。而且你知道，有些人就觉得说，哇，他在那一部戏里面啊，《你的世界我们懂》演的好好哦。可是呢，就有媒体人觉得这个角色演好是理所当然，做不好才要被讨伐。没事。I love you。 可是观众明明很喜欢他，电视圈怎么那么可怕？最重要的是他自己个人魅力要出来，他一点都没有我想要那种扑上去的 feel。 你说扑上去，那我们是不是要直接聊邓韦德？不对，是孙正。原来你的菜是孙正啊。是，虽然他感觉就是 EQ 不是很高，可是外形是我的菜。我这个人说话可能比较直接，我也有听过蛮多人在外面说我的坏话。我的演艺圈生存之道就是不需要去装一个不真实的自己，你想要干嘛就干嘛呗。他是在世界20大名校之一，美国的杜克大学。这个学校不容易读哎。他一身带着贵公子的气质，八公子就应该有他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在演艺圈里面，贵公子的气质不是太重要，最重要的是你要有新闻，你要有热度。他很懂。再来哦，这个热度满满的张哲彤，继那个才华冠军之后，下一年就得了最佳新人，今年又入围最佳男配角，还又入围了这个主持奖，可能明年就入围正经八百的最佳。他有10大，所以后面就长青。他就是太子本人，好吗？可是很多人都非常的称赞他哦，觉得他不是那种奶油小生，他的气质可刚可柔，而且笑容又亲切，可以驾驭不同的角色。你知道最近发生了事情吗？什么事情？鸽子的脖子。发生了一点点事情。Why is he bobbing his head like a pigeon？ 可能那是鸽子的错，不是他的错啊。很多人称赞他，出来补救。这样会比较好吗？感觉得出他 EQ 很高，所以他胜在。EQ 高，公关之王，公关之王。除了张哲通，你还记得他的一些才华横溢的朋友吗 ？Of course， 第二名，郭坤耀。呀，这也是一个很难忽略的人。因为长太高吗？但是不得不说啦，坤耀这个人挺多人赞赏的，因为能长那么高又很搞笑的人真不多啊。我觉得搞笑这个东西是见仁见智啦，因为毕竟很多媒体人也是觉得说，哎，你会喜欢他，但同样的讨厌他的人也会很多，因为他就觉得说动作太多，你知道吗？有一些妈妈姐姐会觉得这个人有点太多余。我跟你讲，够 sorry。虽然说动作太多，但是在一些喜剧啊以及家庭剧中，其实表现还不错的啦。如果要跟他主持比的话，确实他演技是比较好。我是主持人，来 ，OK， 下一道题是不可以这样的，我不要玩了。No。Oh my god！ 他是我们最强劲新晋主持人。你拿这个奖就要承受这个压力哦。对啊，你不看一下他的红星大奖主持的跟什么东西一样吗？我去看那个留言 ，Oh my god， 惨不忍睹。所以必须练好口条、发音，还有念台词的时候不要含糊。但相信他也有在慢慢的进步中吧。
Anyway， 才华也不止他们两个，还有另外一位，我觉得这个外形可以，是您的菜对不对？邓伟德，190公分，肌肉，男主外形，还是个泰拳高手。哎，我们很肤浅哎，前面几位我们都说你知道演技啊、作品啊，一聊到他，我们只单纯聊外形是怎么样？因为八大公司里面，你真的要认真讨论演技的话，我觉得讨论不下去，还不如我们讨论个外表。恭喜他，他说的。我不得不说，邓伟德的这一个身材啊，就是练得一级棒，所以我觉得在一些武打角色当中，他就可以胜任。而且你知道吗？他跟张泽通一样，被美国电影评论网站哦入选百大帅哥。Come on！ 而且我觉得最妙的是哦，娱乐记者和媒体人一不约而同用了高大威猛来形容他，可见得他除了高大威猛，还真的想不到别的了。毕竟大家对于他的称赞都是在外表啦，但就是演技偏硬，需要磨练。哎，你这时候就要学葛平大哥了，他是说未经雕琢的璞玉 ，OK， 也就是说还可以继续雕。有些人雕了20年，比如说。说到这个武打的角色，当然少不了宗子杰啦，也是一个肌肉型男，但我确实觉得宗子的演技是还算八公子里面不错的。哎，得到你的赞赏，我相信他一定会很开心吗？但是我不得不说，他表达能力是很不错的，毕竟他是来自山东嘛。但问题就在于他有点口音呐、这样说话很伤人哦。可是听起来是蛮舒服的啦，所以保留下来的话是蛮有个人特色的。我觉得他外表长得像天使，然后身材也像魔鬼，完全就是他的特色。八公子还剩谁啊？还有Win， 我是不知道他演技如何，他演技还不错啦。但是他的私生活还挺精彩的，他女友好美哦，是前女友。Sorry， 前女友。可能历届的女友都不错吧？是 ，Yeah， that's all。加油！还有最后一位，简单。我听说他有副业，副业做得蛮成功的，加油，继续努力在副业上。不行啦，你这样他会很 emo 的。我想一下要怎么称赞他，他会不会 emo？ 当一天是很棒。希望你下一步去更好。嗯，好，就这样。啊？我发现一件事情，我们之前有一个新的组合叫 HST。你这么一说，是不是少了一个人入围？谁是你？啊，好痛！所以媒体人觉得他没有外表，演技不好，也没有特色吗？我知道你是谁。就死定了，怎么可能，他明明就很像韩国拜，他只是缺乏一个机会。原来这种类型是你的菜哈。那还有另外一位，我觉得也是还蛮可惜的，可能年纪真的稍微大了一点，谢俊峰。我跟你讲，人家都是人夫了，不需要进八公子了，他要进的是八夫子八王爷。那你们觉得说谁有资格待在八公子，谁又是最没有资格待在里面的？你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欢迎留言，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们的频道，还有开启小铃铛通知，视频不漏看。